又如是者，只所闻法体，即实相之理体。啊，这个如是两个字意思很深。实相妙理，古今不变，故曰如。如理而说呢，故曰是。啊，这就说明佛所说的经不是随便说的，如理而说，完全根据事实真相来讲。啊，而事实真相有理有事，佛完全通达明了。啊，只有他能说得清楚任何一桩事情。啊，都有六面呢，有性，有相，有理，有事，有因，有果。把这六方面都讲清楚，算是你真讲明白了。啊，六方面都清楚明了，只有佛有这个能力，化身菩萨有这个能力。啊，化身菩萨都能够将自己的烦恼习气放下了，啊，也就是起心动念分别执着他全没有，啊，他能见性，他能通达离世因果现象。啊，经一本经，欧耶大师曰：一实相理，念佛求生净土，决定无非。这也是啊，如是两个字。如是说理，是就是说的事。啊，这个事，就在本经来讲，念佛求生净土，这一桩事情，决定没错。生净土，清净弥陀决定成佛，他怎么不是呢？该实相妙理，只是当前一念心之自性。实相妙理是什么？我们的真心，每个人都有，这就是佛心。这就是佛性啊！这就是你为什么会成佛？因为你本来是佛啊！见到真心，能用真心，这个人就叫做佛啊！不知道有真心，不会用真心，完全用的是妄心，这个人叫凡夫。啊，真心妄心是一个心，真心这个心觉悟了，妄心这个心迷了。所以，众生跟佛就是迷悟之差。
啊，心是一个心，觉的是这个心，迷的是个心，心没有觉，没有觉迷。啊，明白这个道理，这是俗话说要争气。为什么不做佛去？为什么还在搞六道轮回？啊，我想做佛，怎么做？万缘放下，一心念佛，你就做佛了。啊，自己一念心的自信，非生非灭，不生不灭，无去无来啊，就在当下，没有来去啊，这真的湛然常住，这叫如。这从我们自己真心上来说，这叫如。以此心心念佛，啊，以此心心，这个心心应现诸法，这叫随缘。妙用是普利一切众生，佛如是，诸法身菩萨也如是。啊，我们用这个真心，用自信去念这句阿弥陀佛，求生净土。能念的是相信，啊，真心念，不是妄心念。所念的呢是实相佛，啊，能念的是实相心，所生的是实相土，先为实相正因之所因，故大师欧耶大师说：“决定无非。”越是啊，这能错得了吗？啊，这些话是告诉我。你用的是什么心去念？你用的真心，你就真成佛；你用的妄心，成佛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啊，我们要学，学用真心，处事待人接物，通通用真心。那用真心吃亏了，不吃亏，你将来做佛；你要不用真心，你搞六道轮回。啊，你想想要不要用真心？啊，真心的样子是什么？十善业就是样子。不杀生，决定没有伤害众生的念头。啊，不偷盗，决定没有占人便宜的念头。啊，占一点小便宜那是盗心，那不是真心。啊，不言语。啊，不妄语，不念舌，不恶口，不绮语，不贪，不嗔，不痴，这就是真心在世上表现的样子。啊，这个实相真正做到啊，从起心动念之处就与实相业相应，这真心啊，用这个心待人，用这个心处事，用这个心过日子啊，绝不欺骗自己，
绝不欺骗别人。啊，用这个心念佛，怎么不成佛呢？啊，肯定成佛嘛。